大家好，欢迎来到听书学史。今天我们要讲解的这本书是关于了解大脑的相关内容，书名叫做《操纵大脑的方法》。在这个视频中，我希望大家能够享受其中，因此我想重点介绍实际上应该采取什么样的行动才能让对方喜欢上您。请简要了解人类大脑的性质。人类意识包括显性意识和潜意识两个层面。显性意识是我们主动感知的意识，而潜意识则是本能驱使的意识。人类的思考和情感大部分受到潜意识的影响。大脑是一个不完美的机器，容易产生错误归因。它会因为外部输入的信息或者所见所闻而进行虚拟体验，从而改变记忆、情感和认知。即使在显性意识中被认为不是恋爱对象的情况下，潜意识也可能会产生对恋爱对象的情感。一旦这些情感归属到自己身上，不论对方是谁，爱情都有可能发生。了解了人类大脑的性质之后，接下来让我们马上开始吧。今天的内容如下：第一部分，通过扰乱对方的大脑，使他们喜欢上您的习惯。第二部分，解释如何通过具体行动扰乱对方的大脑，从而让他们喜欢上您。两种方法都是为了让对方的大脑产生混乱，从而让他们喜欢上您。接下来我想解释如何通过这两种方法来实现。那么，让我们马上开始介绍第一部分，通过扰乱对方的大脑，使他们喜欢上您的习惯。现在要让您喜欢的人对您产生好感，首先您需要成为一个有魅力的人。让我们先来看看如何培养吸引人的习惯和态度。我要介绍的有5点。第一点，全心全意地享受当下的乐趣，投入到当前的情境中，或是专注于某件事情。这种态度会让您显得更加有魅力。在很多人都在试图刻意吸引别人时，这种全情投入的态度尤其有效。试着在不专注于异性的情况下，全身心地享受眼前的事物。当您全身心投入时，不过分在意异性的人会显得更加新鲜和独特。这种与众不同的感觉更容易吸引周围人的注意，你也可以成为与众不同的存在。第二点是保持笑容，无论是说话还是在一起时，都要展现笑容。笑容能够吸引他人，不管以何种方式。当您在和怀疑或者对您不感兴趣的人在一起时，笑得少，但如果您经常展现笑容，让他们加入到您的笑声中，他们会认为你们关系很好。此外，表情丰富的人往往更具吸引力，对方会觉得与他们之间有一种亲密感。因此，尝试让自己的表情更加丰富多彩也是一个好主意。训练面部肌肉也是一个不错的方法。接下来第3点是，不要仅仅根据对方的态度来做判断，这是成为吸引人的习惯。当我们试图判断与我们在一起的人是独自一人，还是在交流上有所进展时，通常会关注对方的表情和言行，而对方也会做同样的事情。然而，与其通过观察对方的态度和反应来做判断，不如自己展现出对当前情境的愉悦态度，这样可以让对方觉得情况正在向好的方向发展。接下来，我想解释一下吸引人的习惯中的第4点，即制造一种与众不同的感觉。人类的潜意识会优先关注与众不同、不熟悉或者有异样的事物。利用这个原则，您可以有意识地在自己身上引入与众不同、突出特点的元素，来吸引他人的注意。可以尝试在穿着和发型上做些特别的改变，无论是大胆的颜色、独特的款式，还是任何能够引起异样感的地方。异样感容易被注意，并且更容易留在记忆中。接下来第5点习惯是注意自己的仪表。要记住，外表本身就是吸引异性大脑的因素，要时刻牢记这一点。这是因为人类的繁殖本能的遗传原因。通过保持良好的仪表，你会给人一种你拥有金钱和修养的印象，因此更容易被认同。从事这种职业的人通常会展现出权威性或富有气质的特征，或者从他们的谈话内容中能够感受到这种气质的人，特别容易激发女性的本能，使他们在不知不觉中就会喜欢上他们。例如穿着打扮、发型、指甲和毛发的处理、肌肉锻炼、
以及饮食习惯等，所有这些都与魅力密切相关。那么现在您明白了吗？首先，让我们掌握引人注意的5种习惯和态度。然后，作者想要传达给您的是，在与他人交往时，应该注意的思维方式，这将成为扰乱对方大脑的沟通基础。实际可用的技巧将在第2部分详细解释。所以，在这里，请先了解并掌握这种基础的思维方式。我将分享6种用于扰乱对方大脑的沟通基础思维方式。希望您能在聆听过程中选择出觉得不错的想法，并尝试将其应用到实际中。接下来，第1种首先扰乱大脑的沟通方式是使用容易混淆记忆的词语。大脑的记忆和情感都很容易受到预先提供的信息的影响，并可能会被篡改。利用这一特性，让一些对你有利的记忆和情感被唤醒。使用一些符合您利益的词语，在对话中反复出现，然后植入到对方的大脑中。比如，如果把约会作为目标，就要在交谈中巧妙地穿插一些容易引导到约会话题的词汇，比如迪士尼、电影、纪念日等等。重要的是不要直接说出来。第2种扰乱大脑的沟通方式是让对方通过想象来理解你想要表达的内容。人类的大脑本质上无法区分想象和现实，所以要善于利用以下3个方法，给对方创造出一种你想要的美好体验。第1个方法是引导对方进行想象，通过直接向对方提出只有通过想象才能回答的问题，或者询问需要通过想象才能得到答案的问题，可以让对方实际上体验到您希望他们有的情感。第2个方法是限制选择。有一种著名的心理技巧叫做双重束缚，它涉及到限制选择。与其问对方是否同意约会，不如在假定已经决定要约会的情况下，问对方想去水族馆还是天文馆，这样对方更容易考虑选择。这样做会增加对方接受约会的可能性。对方会在回答这个问题时同时想象与您一起去水族馆或者天文馆的情景。实际上，这就是双重束缚的神奇之处。这个方法很容易使用，一定要尝试一下。第3个方法，通过大量使用情感化的词语，通过经常使用类似于心跳加速、愉快、放松等情感词语，可以使对方更容易将您所说的事情与情感联系起来。要避免使用消极的情感词汇，而是增加积极的情感词汇，以及能唤起情感的词语。接下来，第3种扰乱大脑的沟通方式是隐藏恋爱感情。人类的大脑不善于放置不确定的事物。如果您在隐藏恋爱感情的同时，不断夸奖喜欢的人，一起愉快地聊天，对方也会对您产生好感，并且想知道您对他们的看法。这样一来，对您的无意识思考机会自然而然增多。对方会试图找到总是想念您的理由，容易产生因为喜欢您，所以才这么想念您的错误归因。恋爱感情的隐藏，并不是冷漠对待或表现出对对方不喜欢的态度，而是在与喜欢的人相处时，同时采取与对待喜欢的人不同的行为，以及在与不确定的人相处时采取不同的行为。比如，您对对方赞美有加，他可能会觉得您对自己有好感，但后来发现你也在赞美其他人，可能会怀疑您是否真的对自己有兴趣。这时，对于对方是否喜欢自己，会产生一些犹豫和思考。虽然对你有好感并不是什么大问题，但在对方确信对你有特别感情之前，不要让他确信您对他有特殊感情是很重要的。接下来，第4种扰乱大脑的沟通方式，即不透露所有信息。比如，您夸赞对方有神秘的魅力，如果被问到神秘的魅力是什么意思，您可能会感到困惑，但可以含糊其辞或者避而不答。这样，对方会在潜意识里思考什么是神秘的魅力，以及您为什么这么说。另外，还有一些想说的话，但因为在线聊天的话题太长，所以希望在下次见面时告诉对方，或者通过发消息给对方。这样的方式都是不透露所有信息的一种体现。希望您能意识到这一点并尝试。接下来是第5种扰乱大脑的沟通方式，即通过紧张和放松来引发情感。当您触及心仪对象的情感方向时，就会产生好印象。比如，一个曾经调皮捣蛋、
成绩常常不及格的不良学生，如果考试得了60分，就会给人留下深刻的印象，整个班级的情绪也会变得活跃起来。即使只是从负面情绪回到正常情绪，也会使得情感朝着积极的方向发展。举个例子，已读不回也是一个很好的例子。虽然被忽略已读可能会给人一种消极印象，但如果在合适的时机你回复了对方的消息，对方会因为您的回复而感到安心，从而使对方的情感变得积极。增加紧张到放松的情感波动幅度是非常重要的。此外，通过在等待回复期间不断发送信息，对方会更容易的在潜意识里考虑到您，从而制造出更多让对方思念您的机会。那么说到扰乱大脑的第6种沟通方式，我来给您解释一下怎样让对方为您做事的原理。人类大脑有一个特性，即越是失去某物，就越会感觉到损失越大。这可能牵涉到金钱、时间或情感等方面。透过让喜欢的人为您做各种事情，并逐渐增加这个程度，可以让他们感受到不想失去对您的好感，或者不想破坏与您的关系，从而激起他们对您的需求。此外，人类大脑的潜意识会将一致性视为一种好事，这是在进化过程中形成的。因此，如果对方为您付出一些东西，会让他们在潜意识中觉得需要更多的为您付出。对方可能并不自觉地认为我想为这个人做些什么，因为在潜意识中，他们会觉得我愿意为这个人做些什么是因为他们喜欢这个人。除了从您这里得到东西之外，让对方为您做某事也非常重要，比如一起尝试新的活动、长时间通话、要求生日礼物、陪同购物、虚心请教、经常在线交流等。通过不断地让对方为您付出，可以让他们的潜意识认为与您有关的事情会让他们感到高兴，从而逐渐形成一种一致的认知。这种条件反射式的情感会进一步巩固下去。这个过程非常有趣，因为它并不是单纯为了对方而付出，而是相反的，让对方为您付出才是重要的。接下来我们将介绍第2部分，如何通过具体行动扰乱对方的大脑，从而让他们喜欢上您。从实践的角度出发，如果您对下面即将介绍的技巧感兴趣的话，请尽管尝试使用。首先，让我们来讨论面对心仪的人时的眼神交流。无论是与迷人的异性初次见面，还是在1对1的情况下，或者在集体聚会中，我们都要根据不同的情况调整我们的眼神交流。我们来讨论的是不要频繁地瞄着对方。这个建议适用于从相识到熟悉的过程中。当我们看到有魅力的异性时，往往会不由自主地偷偷瞥视对方，因为被偷偷瞥视可能表示对方对自己感兴趣。所以，无论遇到多么可爱的女孩或超级帅的男生，都要尽量不去偷看。那些经常被偷看的魅力人士，往往更倾向于被不偷看的人所吸引。让我们谈谈在彼此变得相熟之前的眼神交流。关键是要注视对方1到2秒钟。正如之前所说，通常情况下，我们不会主动看对方，只有在偶然目光接触时，才会保持眼神交流。尽管盯着不太熟悉的人的眼睛看可能会让人感到尴尬，但这很重要，因为从1到2秒的凝视对方是关键。就像我刚才说的一样，平时要避免主动去看对方，只有在偶然目光相遇时，才不要马上移开目光，而是保持凝视。即使对于并不是非常熟悉或者关系没有到达让人感到舒适的程度的人来说，盯着对方的眼睛看可能会有些尴尬，但试着专注地保持1到2秒的凝视吧，这样对方的大脑就会错误地将凝视的原因归因于某种感情，从而更容易潜意识地产生对您的亲近感。他们可能会开始想，也许我们是认识的人，或者他是不是喜欢我，这样想的理由。但如果您觉得对方对你有负面印象，那么在目光接触时，可以微笑或者点头致意，以避免给对方带来不好的感觉。接下来，让我们解释一下彼此已经初步认识后的眼神交流。如果您的眼睛碰巧对上了对方的眼睛，那么请在3到4次眼神接触后转移视线，
这意味着一旦眼神接触，你应该坚定地保持目光，不要马上移开，微笑或者点头示意。如果你已经开始执行这些步骤，偶尔稍稍转移目光，让对方在心里产生疑问就是目的了。通常人们都会很在意不被喜欢，除非是那些自己不喜欢的人。当对方没有回应时，人们会开始思考可能的原因，想知道是不是出了什么问题，或者为什么对方会转移目光。在这个过程中，他们会开始考虑您，思考您为什么会这样做。这样一来，他们就有可能将对您的思念归因于喜欢您。接下来，让我们谈谈在彼此已经初步认识后的眼神交流。在这个阶段，如果有人近距离凝视您，你会开始思考这种凝视的含义，甚至会在潜意识里想象接下来会发生什么。由于大脑会无意识地将这种近距离凝视与电影、电视剧或漫画中看到的浪漫场景联系起来，所以更容易将这种行为归因于恋爱感情。考虑到这种行为可能会比较困难，我们可以利用尴尬的沉默来解决。当我们面对对方凝视时，可以通过沉默或者巧妙地解释凝视的原因来合理化这种行为。比如，当你与对方对视时，对方露出了一丝困惑的表情，您可以说：“您觉得对方今天有点不一样，可能是因为你发现了什么？”比如，对方刚剪了头发。在1对1的交流中，如果出现了尴尬的沉默，只要您坦然地凝视对方，您可以让对方意识到您特意留意到了微小的变化，从而使尴尬的沉默不再那么明显。对方就很容易认为是因为自己造成了这种沉默。此外，在沉默的时候被凝视也会使人感到不自在，对方的大脑会无意识地增加注意力和紧张，通过您的行为来缓解这种紧张。对方的大脑会产生一种从紧张到舒缓的反应，这种情感变化，对方更容易将其解释为对你有好感或者与您在一起感觉舒适等原因，因此更容易接受这种行为。总之，即使是眼神交流这样的微妙技巧，也存在许多不同的方法。如果您认为某种技巧很有效，就勇敢地尝试吧。首先，我想要解释一下第一种方法，在自我介绍时使用情感化的词汇。我是某某某，27岁，来自长野县，在一家商社工作。我的爱好是健身和观看足球比赛，请多多关照。其实刚才所说的自我介绍并不太理想，如果你与对方没有太多共同点，那么这种自我介绍的发展性会受到限制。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哪种自我介绍更容易让人产生好感。我是某某某，最近我对寻找氛围舒适的咖啡馆产生了兴趣。每当我找到这样的地方时，我都感到非常开心，会拿着笔记本电脑坐下来，一直待在那里。我喜欢喝美味的果汁，在菜单上有很多选择时，我会感到特别兴奋。您觉得呢？人们在理解对方说话时，会在脑海中无意识地形成图像。听完我刚才的自我介绍后，对方可能会想象自己在咖啡馆里挑选菜单的情景，并体验到那种兴奋的感觉。自我介绍中的情感会与发言者的形象在对方潜意识中重叠并留下印象。此外，使用描述情感的词语来引导对方的想象，也会更容易引起对方的回应。如果您能做出这样的自我介绍，无疑会在初次见面时给人留下良好印象。请记住，在自我介绍时使用情感化的词语是很重要的。接下来，我想解释第二个可行的方法，那就是使用对方的名字或者您自己特定的昵称来称呼。想要让别人喜欢上您，最好在初期就用对方的名字而不是姓氏来称呼他们。这样做会让对方的潜意识认为您对他们有亲近感，加深彼此之间的情感联系。建议使用一些独特的昵称，尤其是那些只有您使用过的昵称，因为使用了和对方共同独有的词语，对方的潜意识会认为您是一个特别的人，这会使对您的印象更深刻。接下来，我想讲一下第三种方法，即特别对待对方。通过特别对待对方，可以让他们在潜意识中感受到亲近和好感。这种特别对待可以通过在日常交流中加入一些特殊的短语来实现。
比如说，因为我们是一对嘛，所以才跟您说话呢。我从没遇到过像您这么温柔的人，第一次见到您，感觉好像早就认识了一样，或者我觉得如果是您的话，可能会知道的吧，等等。因为我们很少受到特别对待，一旦受到，这种印象就会深深地烙在潜意识中，所以不妨试试给对方特别对待，看看效果如何吧。接下来，我想解释第4种方法，即使用更多的具体词语。作者通常在实际应用中使用具体的词汇，这些词汇通常会引起食欲或者让人想去的地方，例如突然想吃巧克力了，不知道家附近的全家超市有没有卖。这样的具体词汇会让人联想到您，因为它们没有其他相关联的事物。当别人在其他地方听到或看到相同的词汇时，就会想起您。此外，对方会在脑海中联想到与新发言相关的经历，这样的话题容易引发对话的兴奋。因此，尽量多使用具体的词汇，这样会更容易让人记住您。接下来，我想解释第5种方法，即展示对对方真诚的关心。无论是对方的兴趣爱好还是热爱的事物，当别人对您表示关心时，都会感到高兴，因为想到自己喜欢的事物时会感到开心，而对方也能理解您的这种感受。因此，当您表现出对对方兴趣爱好的关心时，不仅能够让对方感到被理解，还会增进彼此之间的亲密关系。如果您了解对方的兴趣爱好，那就是一个机会。在表现出对这些事物的真诚关心后，尝试去做并喜欢上它们，这样不仅能够受到对方的喜爱，请务必尝试展示对对方真诚的关心。接下来，我想解释第6种方法，即创建属于2个人的秘密。通过分享秘密，可以迅速拉近与对方的距离。当对方向您透露秘密，或者你们共同创造秘密时，对方的大脑会认为您是一个特别的人，才会与您分享这些私密的事情，特别是将琐碎的小事变成秘密话题。这样的秘密会不断加深，从而更大程度地享受秘密分享的乐趣。当然，分享秘密也会有泄露的风险，所以即使是类似废话的话题，只要说得带点神秘感，也是可以的。关键在于让对方的潜意识认识到这是2人独有的秘密，这样也能产生同样的效果。例如，我穿了不同的袜子，感觉很尴尬，所以不要告诉其他人哦。即使是这样的小事情，也是可以成为秘密。希望您能意识到能否创造出2人独有的秘密。接下来，我想解释第7种方法，即在夸奖他人时留下深刻印象。很多人在夸奖他人时，倾向于选择显而易见的点来表扬，但如果想要赢得喜欢的人的好感，就应该夸奖对方不曾被夸奖过的地方。当夸奖到对方不习惯被表扬的部分时，对方的大脑会试图理解这些新奇的话语，从而深刻记住它们。另外，如果您能够夸奖对方认为只有您知道的特点，对方会感觉到您对他的了解很深，从而产生强烈的亲近感。相反，如果您夸奖了对方从未想过的地方，对方可能会开始思考，难道我真的具备这种魅力吗？这样的夸奖会让您的话在对方心头反复回荡，因此具有很大的优势。但要注意，有些人可能对外貌或性格有自卑感，过度的赞美可能会产生适得其反的效果。在夸奖之前，稍作准备，然后目视对方，说：“嘿，我有话要说。”这也是一个技巧，对方会在不经意间聚精会神地倾听您的话，从而增强夸奖的效果。只要您善于夸奖，您就会在恋爱或友情中受到更多人的喜爱。请务必记住，在夸奖他人时要留下深刻的印象。接下来，我想解释第8种方法，即忽略。忽视的行为包括当对方打招呼时装作没有听见，或者在与对方擦肩而过时假装没有看见他们。还有就是延迟回复 LINE， 或者不对通常会回应的对方的社交媒体帖子做出反应。在这些情况下，通过事后向对方解释为什么会忽视他们，比如说抱歉我没留意到您，我在想事情，完全没注意到，或者抱歉我不小心睡着了，然后向对方解释
忽视的原因，以安抚对方的心情。这是一种策略，这种策略能够让对方的大脑更容易将行为归因于您。原因在于以下3点。首先，对于被忽视的原因感到在意的对方可能会潜意识地对您产生负面情绪，但最终会因为理解您的解释而感到安心，情绪由负向转向正向。其次，因为这种行为是不常见的，所以对方会对其印象深刻，这在对帅哥美女身上的效果更加明显。不过，对于自尊心较低、习惯于被粗暴对待的人来说，与其采取这种策略，还不如直接夸奖他们更容易留下印象。总的来说，要向对方传达的关键是，虽然忽视行为可能会令对方受伤，但您的意图并非如此，您并不认为他们有什么不好，这一点非常重要。对方在情感上的波动会导致他们将这种好意归因于您。希望您能善于运用忽视的策略，尝试使用这个方法来留下深刻的印象。相信你们至少会找到一种喜欢的技巧，建议你们多去尝试。这些方法不仅适用于恋爱，还可以用于培养友情、职场、亲人关系等等，是一种受人喜爱的方法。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